果然，越是训练的事情，越能勾起一个人内心邪恶的一面。如若改变不了开始，那就改变结局。你只是一个虚构的角色而已。我们的大作家，莫不是真的觉得故事的结局不可更改？王妃是否还记得？ 朱本王回到狐族的云仙路，你狐王随所受过的苦，就一定要其他人一起受过吗？本王幼年失去双亲，背负血海深仇，你明白这种痛苦吗？让本王经历痛苦的人，都要付出同样的代价。听说最近走入云仙路的凡人和妖，个个尸骨嶙峋。 我要做最强的那一个，才能保护最亲的人不受伤害。天地有力，擒拿狐王孙，以正天威。天威。